欧洲超赛亚人最害怕的东西是啥？贝吉塔看到后不敢动。赛亚人是龙珠里面非常强悍的一个种族，实力总体上来说就比较一般了。可是他们每个人都是非常好战，无论遇到多么强大的敌人，他们都不会逃跑。也就是因为这种性格，所以赛亚人也被称作宇宙中的战斗民族。虽说现在的赛亚人听命于弗利沙，最后连自己的星球都被灭，但在远古的时候，没有几个人会是赛亚人的对手。在那个时候，第七宇宙基本上是被赛亚人所控制。前面我们说到了赛亚人是非常好战的，无论遇到多么强大的敌人，他们都不会逃跑。但就真的没有什么东西会让他们感到害怕了吗？还真有，那就是比他们还要强大的赛亚人血脉，也可以说是赛亚人的远古血脉吧。远古时代的赛亚人是非常强悍的，但不知为什么这种血脉越来越少，导致如今的赛亚人大部分是很难变成超级赛亚人的。而布罗利就是其中蕴含的远古血脉的赛亚人。在剧场版中，极度高傲的贝吉塔在感受到布罗利的真实力量之后彻底吓到了，他甚至连动都不敢动。由此我们就可以看出，真正能够吓住赛亚人的只有远古的赛亚人血脉。毕竟远古时代的赛亚人实在是太强大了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